老公贺子铭的婚事就一直是大家关注的焦点，二人也乐得不时在微博上发照片晒幸福。9月20日何洁出席公益活动时心情大好，首次对外公布婚礼定于9月12日举办，8月刚宣布领证，9月就急着办婚礼，引得好奇网友纷纷猜测，难不成二人是奉子成婚？没有，真没有，真没有，这没有什么好跟大家隐瞒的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虽然矢口否认奉子成婚，不过记者追问打算什么时候要孩子时，何洁的反应似乎有些回避意味。所以你自己有打算婚后几年要啥？顺其自然啊，这个是。很多女明星在怀孕头3个月，碍于风俗是绝对不会承认怀孕的，她们最常用顺其自然来答复。到底何洁有没有怀孕，2个月之后自然见分晓。而谈到即将临近的婚礼，何洁难掩幸福与喜悦，透露伴娘团将由自己的好姐妹担任，而叶一茜等挚友也会作为嘉宾出席，婚礼的具体环节还在敲定中。乐视娱乐北京报道。